30年前开荒种地，30年后退耕还林，30年前一人养全家，30年后全家养个娃。30年前不吃烟油干，30年后吃饱没事干。30年前媳妇儿请吃家，30年后天天去酒吧。30年前拉手逛现场，30年后躺着逛商城，现成的一切都让我心动，如今的商城就在我手中。30年前爷爷是祖宗，30年后孙子是祖宗。30年前黑白电视机，30年后人人有手机。